14岁的汉昭帝刘弗陵端坐在高高的龙榻上，大殿中央跪着帝国的最高行政长官大司马大将军霍光。在此之前，霍光已在4位辅政大臣的权力结构中以极低的功耗蛰伏了7年，但今天他摘下了象征权力的进贤冠，脱下了朝服，一言不发地伏在冰冷的青砖上。一份由左将军上官桀和御史大夫桑弘羊联名递交的绝密弹劾文书刚刚送到了少年皇帝的案头。文件中写明，霍光谋反，证据确凿，未央宫的宿卫军已封锁宫门，上官桀的手已按在刀柄上，只等皇帝下达最后那道诛杀令。在传统的历史演绎里，这通常会演变成一场声泪俱下的中间辩论，但在大汉的集权中枢里，只讲实力和权限，只要皇帝点头，门外的甲士就会在几息之内冲进来，将霍光就地正法。今天我们来复盘这场大汉帝国初期的最高级别政治突袭，看一个14岁的少年是如何用极其恐怖的逻辑算力强行拦下这场权力颠覆，并赋予了霍光一场不留活口的清洗特权。要理解这场政变，首先要理解霍光这个人。去病死后，光为奉车都尉、光禄大夫，出入进榻20余年，小心谨慎，未尝有过甚见亲信。他不是热血的军事将领，也不是能言善辩的政治说客，他是汉武帝在弥留之际，经过反复权衡后，从所有臣子中亲手选定的托孤核心。汉武帝留给他的不仅是一道托孤诏书，还有一幅周公辅成王图。这是一个明确到近乎粗暴的政治隐喻，你就是朕的周公，这个孩子就是你的成王，给朕守好。霍光的政治风格可以用3个字概括：守规矩。他从不私自扩张权力边界，从不在朝堂上情绪失控，从不在军队里安插私人。他的威胁不来自于野心，而来自于一种令人窒息的纯粹性。他把自己完全献祭给了皇权，用皇权的名义垄断了一切决策出口。这种纯粹在4人辅政的共存结构里是一种无法相处的存在，你无法贿赂他，无法交易他，甚至无法讲道理给他听。他的标准只有一个：合不合帝国的规矩，凡是不合规矩的一律拒绝。这就是上官桀和桑弘羊被逼上绝路的真正原因。要看懂这场未遂的政变，必须先看清霍光的对手们是如何被逼到墙角的。自从安全阀金密帝病死，4人辅政变成了3族鼎立，而这3族在过去7年里已发生了严重的利益碰撞。摩擦的起因是霍光对核心资源的绝对垄断与拒绝共享。上官桀为巩固家族地位，通过汉昭帝的姐姐恶意长公主走后门，把年仅6岁的孙女送进宫，当上了皇后。上官桀以为有了这层血缘绑定，霍光会向他开放一部分官僚任命的权限，但他低估了霍光作为纯粹皇权寄生体的冰冷程度。恶意长公主私生活混乱，养了一个名叫丁外人的情夫。上官桀为拉拢长公主，想给这个情夫求个封爵。长公主内行不修，竟信丁外人。桀安欲为外人求封，光不许，又求为外人光禄大夫，光又不许。他们不仅要封爵，还要让丁外人去接待匈奴使节，捞取政治资本。霍光的回复只有2个字：不许。在霍光的政治账本里，官爵是帝国的权力名器，绝不能用于私人的外戚交易。这种极端的垄断彻底截断了上官桀和恶意长公主的利益输送链条。与此同时，那位在盐铁会议上被剥夺了道德合法性的首席财务官桑弘羊也感受到了被权力边缘化的生存危机。于是大汉帝国有史以来成分最复杂的一个畸形政治同盟被强行拼凑了出来。上官桀握着未央宫的禁军兵权，桑弘羊掌控帝国的财政钱袋子，恶意长公主提供皇室血缘背书，燕王刘旦远在北方，作为藩王提供军事外援。这4股力量结成同盟，目的只有一个：除掉霍光。公元前80年，这个同盟趁着霍光休假，伪造了一封燕王刘旦的加急奏折，直接送到了14岁的汉昭帝面前。光出都邑郎羽林，道上称璧，太官先至，右善调校尉，光专权自治，已有非常。臣但愿归服喜，入宿卫，察奸臣变。奏折指控霍光最近在检阅羽林军时，竟然在道路上实行了只有皇帝才能用的戒严清场，甚至让宫廷厨师为他提前准备了皇帝规格的膳食。更致命的是，奏折声称霍光私自调动了基层校尉，最后燕王要求交还兵符，亲自进京安保，捉拿奸臣。在封建法理中，臣子使用皇帝的仪仗等同于挑战皇权底线，可以直接判定为谋反。
奏折递上去后，上官桀和桑弘羊在朝堂上严阵以待，只要14岁的皇帝流露出一丝恐惧，上官桀就会立刻动用宿卫军，以保护皇权的名义将霍光就地斩杀。第二天，霍光听到了风声，他没有选择带兵硬刚，而是采取了最极端的示弱，脱去朝服，伏在宫殿的画室里，交出了自己所有的防卫武装，等待帝国最终裁决者的宣判。此时，所有的压力都来到了年仅14岁的汉昭帝刘弗陵身上。在那个时代，大多数14岁的皇帝不过是权臣和外戚手中一枚可以随意摆弄的棋子，他们被教导如何垂拱而治，被教导如何信任辅政大臣，却没有被教导如何在刀锋之上独立地做出判断。但刘弗陵是个例外。汉武帝在确立他为继承人时，留下过一句令史官刻意记录在案的话：帝年5、6岁，壮大多知，上常言累我，心欲立焉。这个孩子的聪慧酷似朕年少时。这句话不是父亲的溺爱，而是一个在位54年见过所有政治把戏的老皇帝对接班人政治资质的亲口认证。在这个决定帝国走向的历史关口，刘弗陵展现出了大汉刘氏家族基因里那种极度理性的政治心智。面对案头上这份言之凿凿的谋反报告，14岁的皇帝没有询问旁人。当霍光战战兢兢地等待宣判时，刘弗陵看着满朝文武说：“将军之广明独狼，属耳。燕王何以得知之？且将军为非，不须校尉。”大将军，检阅羽林军是刚刚才发生的事情。长安距离燕王的封地足足有2000多里，燕王就算派800里加急的快马，一来一回也需要10几天。远在天边的燕王怎么可能在检阅发生的第2天就把告发你的奏折送到了我的案头？皇帝指着奏折上说：“大将军如果真的图谋不轨，他手里握着帝国的最高行政权，直接下达调令即可。他何必偷偷摸摸的去调动一个底层的基层校尉？他直接勘破了这份构陷报告在时间和程序上的致命破绽，并当众证明这不仅是一份伪造的政治诬告，而且伪造者的智商还不如一个14岁的少年。”政治构陷被拆除，但深层的危险并没有解除。上官桀和鄂邑长公主知道，既然通过合法程序无法除掉霍光，那就只能发动武装政变了。他们计划由长公主出面设宴，在席间埋伏刀斧手，直接用暗杀的方式解决霍光，随后直接废掉汉昭帝，迎立燕王刘旦。但他们忘记了，当霍光拿到14岁皇帝的绝对信任，也就是拿到了最高合法性背书之后，这头蛰伏了7年的政治野兽就获得了大汉帝国不受限制的生杀大权。在刺杀计划发动的前夕，情报泄露，霍光直接调动了长安的驻军，没有朝堂辩论，没有三司会审，他越过了所有的司法程序，直接展开了政治抓捕。于是桀、安、弘羊外人皆宗族收擒，长公主、燕王旦皆自杀。长安城内，军队同时包围了上官桀的府邸、桑弘羊的府邸和鄂邑长公主的别院。所有参与同盟的核心成员在同一天夜里被全部连根拔起。那位曾经为大汉帝国领尽天下财富，甚至在盐铁会议上舌战群儒的首席财务官桑弘羊，没有得到任何体面的辩解机会。刀斧手没有听他算账，在洛阳的刑场上终结了他的生命，夷其三族。汉昭帝的亲姐姐鄂邑长公主被迫在自己的寝宫里悬梁身亡。远在北方的燕王刘旦接到消息后，知道长安的中枢已彻底洗牌，他在绝望中用一根白绫结束了自己的生命。这场未遂的政变以一种极其惨烈的方式告终。当长安城的鲜血被冲洗干净，未央宫的朝堂上再也没有了能与霍光平起平坐的人。4人辅政的格局，死了2个，诛了2个。汉武帝刘彻留下的那个相互制衡的权力沙盘，在短短7年内被彻底砸得粉碎。霍光依然穿着那身规矩的朝服，依然踩着精确到寸的步伐走进未央宫，但此时所有的朝臣看着他，眼里只剩下恐惧，因为他们知道，在那个14岁的皇帝身后站着的不再是一个辅政大臣，而是一个完全吞噬了其他3个合伙人遗产的超级权臣。大汉帝国的权力中枢里，现在只剩下一个绝对的独裁者了。